这台别克车子9年了，跑了12万公里。最近发现轮胎吃的特别的厉害，它前后换了一下，速度快一点呢，方向盘会抖动，一刹车停空，发现了这个什么呢？衬套坏了。大家看一下这个胶套裂开了吧？刹车的定动，这么响一下。好，我们看这是右边的，我们再看左边的去，看到左边的也是裂了这么大的口子，看到了哈。这个车主就跟我们来说，黄师傅，你给我换一下衬套可以不？我说当然可以了。如果我们换这个衬套了，我跟他算了一下，买衬套加上换上去的工时费，非常的不划算。为什么？还有前面有个小衬套，可能会有松动的现象。球头因为10多万公里，可能也有松动的现象。这个时候呢，我就跟他讲了，不要换衬套，你不如换一个带品牌的总成，跟换个衬套的价格几乎相差不大。像我们换衬套可以换吧，确实可以换，但是我们这种车型，这个摆臂衬套不建议换，直接换总成，质量更能保证，你更省时间，而且你换的时候使用周期会更长。换衬套不是100%的，师傅稍微操作不当的话，这个衬套用不了几天它会脱落的。如果15万到20万以上的车子换衬套，你就会更划算。听老黄的吧。